我是冬瓜。影片开始前，请帮我点赞、订阅、分享。今天我来聊聊赖清德政府那个号称大改组的新内阁。我看到新闻的时候，真的是差点没把嘴里的茶喷出来。搞了半天说什么内阁要换血，要给人民一个交代，结果呢，一看名单，我真的想问，这是在开什么国际玩笑？这根本不是换血，这叫换汤不换药。我看到新闻说，行政院长卓荣泰那边说会尽力在本周内完成人事调整。然后呢，结果我看的是调整了个寂寞。这群人从过去到现在，一个个都是老面孔、老油条，有些甚至是当初搞得一团乱的人。这就是他们给的交代，这就是他们口中的新气象。我看到这个名单，我第一个念头就是，人民是被当成白痴嘛？说要改革，结果只是把位置调一调，把 A 放到 B， 把 B 放到 C， 然后继续在那个圈圈里头玩大风吹。我不知道大家怎么看，反正我是觉得这根本就是一种政治上的敷衍，把人民的期待踩在脚下，然后给个假象说我们有在做事，歪斜，这真的是一种对人民智慧的侮辱。我只能说，好一个新内阁，我真的是大开眼界。很多人都说赖清德上任之后会有一番新气象，结果连我等了半天，等到的就是这一堆旧瓶装新酒。你说他们真的有能力吗？有些人的过去我真的是看了头皮发麻，问题一大堆，烂摊子清不完，结果还能继续上位。我看到新闻说什么赖清德总统说组成一个更坚实的团队，我听了差点笑掉大牙。一个团队要坚实，你怎么可以把那些过去就已经表现不佳的人继续留在位子上？这不是坚实，这叫固步自封。这证明他们根本不敢放手，也找不到更好的人，只能继续用这些旧有的班底。这让我很怀疑赖清德是不是真的有心要改革，还是只是想安抚某些派系，让大家都有肉吃，让他的总统位子坐得稳。我个人认为这是一场政治上的利益交换，跟什么国家发展、人民福祉一点关系都没有。这群人他们最擅长的就是闪躲问题、推卸责任。你把他们调到新的位置，难道他们就会突然变聪明、突然变有能力吗？我觉得这个几率比我突然长高还要低。我看到这个人事案，只觉得一股浓浓的政治恶臭扑鼻而来，这真的是新政府给人民的第一个大礼。我一直在想，为什么赖清德会做出这种选择？难道他真的不知道这群人的底细吗？我不相信，他身在政坛这么久，这些人的功过他心里清清楚楚，唯一可以解释的就是他根本不在乎，他不在乎人民的观感，不在乎国家的未来，他只在乎自己的权力是否稳固。我看到新闻说，这次的内阁改组是为了因应新的国会生态，要加强跟立法院的沟通，这听起来很合理，对吧？结果你派出的还是那群跟立法院吵得最凶的人，这不是来搞笑的吗？你是想加强沟通，还是想继续制造对立？这让我觉得他们所谓的沟通其实就是找借口，找个漂亮的包装来合理化他们的人事安排。我看到新闻写，有议员要求市府报告新财划法分配款如何运用，这些问题才是真正需要处理的。可是他们呢，只会在那边玩政治斗争，玩权力游戏。我真的很替这个国家感到悲哀。我们选出来的政府一心一意只想到怎么保住自己的位置，怎么让自己的小圈圈继续运转。人民的声音，人民的期待，在他们眼里不过就是个屁。这个内阁名单让我最看不懂的就是为什么有些人的位置还是那么稳。我看到新闻说有人被约谈，有人涉嫌收贿，结果呢，这些人还是能继续在政府体系内，这到底是什么样的标准？难道说只要你跟对人，就算你做了再多的坏事，你还是能安然无恙？这不是在鼓励贪污？什么才是？我看到新闻说绿能科技中心前副执行长涉嫌收贿，结果检调大动作约谈。我看到这个新闻，第一个想法就是，如果这个人不是绿营的，那他早就被斗到连渣都不剩了。可是呢，我们这个政府似乎对于自己人总是有着一套不同的标准，这让我觉得这个国家没有是非，没有对错，只有颜色。只要你颜色对了，你就可以为所欲为。我看到这个现象，我觉得很心寒。而不是我们当初期待的政府，我们期待的是一个公平、公正、公开的政府，而不是一个只会包庇自己人的政府。我只能说，这个新内阁根本就是一个笑话。我看到很多网友在社群网站上讨论说，这次的内阁改组根本没有惊喜，只有惊吓。很多人都对这个结果感到失望，这也难怪，毕竟我们期待了这么久，结果却是这样。我看到新闻说，蓝营的政治人物说，这次的罢免案失败是民意没有被听见。我觉得这句话放在这个新内阁上也一样适用，人民的声音，人民的期待，他们有听见吗？我个人认为他们没有，他们只听见自己小圈圈的声音，只在乎自己人的利益。我看到新闻说，有议员要求市府报告新财划法如何运用，这才是人民真正关心的事。可是我们的政府却只会把时间花在这种没有意义的人事斗争上，这让我觉得他们根本不食人间烟火，不知道人民在想什么。我只能说，这个新内阁根本就是一个脱离人民的政府，他们的决策跟人民的生活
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讯号，代表他们跟人民的距离越来越远。我看到这个新内阁的名单，我第一个想到的是，他们真的能应付未来的挑战吗？我们国家现在面临的问题一大堆，从经济到民生，从两岸关系到国际局势。每一件都是大问题。我看到新闻说，美国暂停小额包裹免税，这对于我们的小商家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冲击。我看到新闻说，台电要再争取300多亿元来做电线地下化，这个钱最后还不是要人民买单，这些问题才是真正需要政府去解决的。可是我们的政府呢，却还在那边玩这种无聊的政治游戏。我看到新闻写，高雄出现本土登革热群聚，这也是很严重的问题。我看到新闻写，中小学开学还缺1000多名代理教师，这些都是跟人民生活息息相关的问题。我真的很想问，你们搞出一个这种老旧的内阁，真的有办法解决这些问题吗？我个人认为他们没有，他们只会继续在那边吵来吵去，继续在那边推卸责任。我只能说，这个新内阁根本就是一个没有能力的政府，他们只会把问题越搞越糟。我觉得这次的内阁改组完全证明了赖清德政府的思维还是停留在过去，他们没有勇气，也没有能力去引进新血，去做出真正的改变。我看到新闻说，台积电要走出台湾，这是一个很大的警讯，这代表我们产业、我们的经济已经面临一个很大的危机。我看到新闻说，房贷利率越来越高，这对于年轻人来说是一个很大的负担。我看到新闻写，有人因为情绪问题而在街头纵火，这些都是社会问题，是政府需要去正视的问题。可是我们的政府呢，却还在那边玩这种政治权力游戏。我看到这个新内阁，我只看到了一种东西，就是政治惯性。他们习惯了这种旧有的运作模式，他们不敢去打破它。他们害怕改变，害怕面对未知的挑战。我只能说，这是一个非常保守的政府，他们只会安于现状，而不会去追求进步。这对于我们国家来说是一个很大的伤害，因为我们没有时间可以浪费。这个新内阁让我想起了过去很多失败的案例，有些政府也是把旧的人事调动一下，然后就说我们改革了，结果呢，最后的结果都是一团糟。我看到新闻说，日本京都要加收住宿税，这对于我们去日本旅游的人来说是一个小小的影响，但是这也代表很多国家都在想办法来增加自己的财政收入。我们台湾呢，我们的政府呢，还在那边玩这种无聊的政治游戏。我看到新闻写，美国将受乌克兰增程攻击弹药，这也代表国际局势非常紧张，这些都是需要政府去关注的大事。可是我们的政府却还在为了一个小小的内阁名单，在那边搞得乌烟瘴气。我看到这个现象，我觉得很无力。我们把选票投给他们，就是希望他们能做出一些对国家有益的事。结果呢，他们只是在乎自己的权利、自己的利益。这是一种对人民的背叛，我只能说，我对这个政府真的是越来越没有信心。我看到很多评论者说，这一次的内阁改组是赖清德为了2026年的选举在铺路，这听起来很合理，毕竟这些老油条们在地方都有自己的人脉跟庄脚，把他们留在位置上，可以确保他们在未来的选举中继续发挥作用。我看到新闻说，蓝营的人说大罢免失败了，这也代表着政治的斗争从来没有停止过。我看到这个新内阁，我只看到了一种东西，就是政治的算计。他们算的不是国家的未来，而是自己的选票。他们想的不是人民的福祉，而是自己的权利。我真的觉得很悲哀。我们这个国家什么时候才能摆脱这种政治恶斗，真正去关注人民的生活？我看到新闻说，有房贷族在担心利率太高。我看到新闻说，有学生在担心找不到老师。这些问题才是真正需要政府去处理的。可是他们呢，只会在那边玩这种政治游戏。这真的是一种浪费我们的时间，浪费我们的资源。我只能说，这一次赖清德政府的内阁改组是失败的，他没有给人民一个交代，他没有带来任何的新气象，他只是把旧有的问题继续放在新的包装里。我看到新闻说，有人说这是一个新团队，我听了真的觉得很讽刺。一个团队要新，不是只有名单上的人换了就叫新。一个团队要新，是他们的思维、他们的做法、他们的态度都要有所改变。可是我从这个名单上，我看不出任何的改变。我只看到了一群老油条继续在那边玩他们那一套旧有的政治把戏，我真的觉得很失望。我希望这个政府可以真正去听人民的声音，真正去关注人民的需求，不要再把人民当成傻子，不要再把人民的期待当成儿戏。对于这个新内阁，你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留言区分享你的想法。我是冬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帮我把影片分享出去。